高逼格厨房的灵魂选手是嵌入式冰箱，没错了吧？装得好，拥有美貌的同时，空间还能一马平川；装不好就毁掉一个衣柜，散热不好再导致发霉，拆掉重装。其实嵌入式也是分小学毕业和高中毕业的，叫零嵌的小朋友刚刚上小学，尺寸得精确到分毫，不然真的会提前叛逆了。你要是不给他留个喘气的缝，你家的柜子可要提前向你抗议了。这时候你想换一台，不好意思，是真的整不进去了哟。实际上他想打着全嵌的旗号，又不想努力学习，又想骗我们，我真的是认真全嵌的呢。不信你试试，一试一个不吱声。全嵌的这个大朋友是真正的高中毕业了，冰箱和柜门一体化我都能猜到。如果我奶奶第一次来我家，就会心疼我，这孩子赚钱太不容易了，连冰箱也不舍得买。但是如果你想显摆出来，我们就安装那种镜面和不锈钢的更高 level。 你会不会想，这玩意儿这么严丝合缝，能不能把它给憋坏了呀？人家是通过橱柜内的通风口通风的，自己就把热量给排出去了。背部也是有风循环散热，柜内柜外的温度是一样的，自带呼吸系统。我知道你咋想的，过几年出新品了，你想迭代，我就知道你有钱又有野心。全嵌的尺寸都是通用的，开不开心？想把全嵌这个大神请回家，安装必须得整到位，3分机器7分安装，咱们就得找那种全链跟踪服务的，对，全链且跟踪，也就是说从橱柜设计的时候就开始对接尺寸、刨散热孔、门找屏，这些通通都给你整明白。我们只需要在品牌跟橱柜之间搭个桥，传个话就可以了，我们就能收获到美丽的奶奶也夸赞的厨房了。